要什么姐？豆角几个？一个，还有呢？半根红肠。半个红肠。再拿2个鸡爪。2个鸡爪是吧？还有猪耳朵。有2个鸡爪啊，3块啊。哪个？猪耳朵。半个吗？对。小半啊。10块8，算你10块啊。鸭胗有吗？有，要几个？啊？2个。2个。好了没？要蔬菜是吧？4片藕，2片，4片，补足一点点啊。海带。海带。可以了啊。7块啊。然后还要再拿1份。还要拿1份是吧？这份不要辣。这份不要辣，锅里面一点点辣没事吧？没关系。还1份带回去给你男朋友吃吗？啊？怎么笑得这么开心？我讲错了吗？就这几个。这份就是不要辣啊，别的都要啊。对，香菜多放点。香菜多放一点。花生我不要辣哦。花生没辣。花生我要。啊，我给你放啊。稍微等一下啊，等会儿给你抓到上面啊，那花生好吧？算了，来了我就给你放啊。那一袋先给你了，放到你这边啊。还有什么？也是豆角吗？对，算一起吗？价格？对，算一起。还有呢？火腿肠。半个。1根。2个鸡爪。 2个鸡爪。2个啊。再拿2个藕片。2个藕片。1个2个啊。海带跟腐竹。海带跟腐竹，都一点点啊。好了吗？可以了啊。57啊。你那个脖子上面戴的是什么？米老鼠吗？小天使。那是小天使啊，难怪你长得这么美啊，皮肤这么好。你笑起来瞬间就是18岁啊。16岁。16岁啊，尴尬了啊。这个要不要辣？微辣。微辣是吧？不要香菜。不要香菜。我给你补个鸭鞭腿啊。吃鸭腿不？还是吃猪脚？鸭腿是吧？我给你补个鸭腿啊，给你放上来。哪盒是你吃的？哪一盒是你吃的？这个是吧？那我直接拿个袋子给你装，好不好？放这里面啊。这个香菜多加点是吧？不要香菜。不要香菜。来，慢点啊，拜拜。